小学毕业后，林传富什么工作都做，婚后育有两男一女，一辈子辛劳照顾家庭。囡仔事事，大家拢祝成功。哦，这点我给祝贺了。两个老情少年，爸爸到即马囡仔记得。那我爸爸真的是也很辛苦，哎，谢谢你们。我给伊介幸福啦，伊介贴心啦，哎。嗯，对，感谢对小孩子啊，对我们都很照顾。爸爸，我爱你。谢谢。孩子都大了，林传富还是闲不下来，目前和太太过着种菜卖菜的简单生活。爸爸加油。